第一个稳定下来的化合物呢是三碳的甘油酸哦，所以因为这样的一个反应的特性，所以我们也把卡尔循环又称为 C3 循环哦。那你也可以用另外一个词哦，因为这个关键的步骤呢，它把二氧化碳从无机物的状态转变成有机物，所以你也可以把这个称之为是一个固碳作用哦，把碳固定下来哦。这个名词是比照那个以前我们在那个讲生态系里面元素循环，不是有一个固氮，对不对？固氮是把那个氮气转变成为像氨这种化合物，那代表的是一个生物开始有氮的化合物可以利用啊。那所以固碳呢是把碳从二氧化碳然后转变成为有机物的形式，所以生物就有机物可以利用哦。所以固氮、固碳哦，这个词哈，当初在使用上，有相同的精神哦。所以你把这个过程叫固碳也可以。那现在接下来的问题在于，这材料哈，小细节。因为这个循环本身。上次有提到一个，就是说，如果你现在从C3 循环的观点来看这整件事情的话，如果你现在希望呢合成有机物的效率要很好的话，其实就这循环的运作来说，你必须要有效的降低这边的浓度，让它反应往右进行比较容易一些啊，因为产物的堆积基本上呢会连带的影响到前面那个反应的这个速率，所以比较可行的办法是有过量的甘油醛，就赶快把它拿去合成葡萄糖，对不对？所以你可能会在三碳糖或六碳糖这个地方呢，哦，持续性的，因为假设现在光照很充足，所以不管是从三碳糖的观点、六碳糖的观点，那个合成的速率应该都还不错，哦，但是就是不能堆，哦，当这个六碳糖或三碳糖的浓度上来的时候，那它就会有一个问题，哦，三碳糖或六碳糖的浓度上来的时候，那它会连带的影响到前面的反应速率。OK， 它解决的办法，三碳糖的解决办法转变成六碳糖，六碳糖的解决办法之一就是把它弄成蔗糖送走，对不对？那来不及送走，现场解决，啊，转变成淀粉也是一个暂时解决的一个方法，这样 OK 好。可是这个是在反应的末端的地方解决那个问题，对不对？可是有一些植物，它的生存环境那个光照就是能量真的是很充足，所以如果现在因为这个步骤里面会用到 ATP、NADPH， 这个步骤里面会用到 ATP。如果现在光照的条件很充足，然后呢，我现在 ATP 跟 NADPH 的量就真的非常的够，就是。光反应那边，因为光照条件太好了，哦，所以呢，这边的来源，哦，活泼化学能的来源真的非常充足。然后是因为你 C3 循环的反应效率搭配不上，然后这使得我产生有机物的量产率，哦，基本上就不够理想，这不是有点遗憾？听懂吗？因为你需要两个环节嘛，哦，光反应产生化学能，哦，活泼化学能，那这活泼化学能到时候可以给 C3 去使用嘛？那现在是光反应的反应速率太高了，然后呢，结果 C3 循环不够快，对不对？好，哦，那这样的话好像有一点遗憾，就是你没有办法有效的把这些，哦，来自于光反应所产生的化学能呢，哦，给充分的利用到。OK 啊，所以有没有一个可以改善的方式？那有一些植物呢，在演化上，它就发展出一套改善光合作用效率的一个方法，哦，以整个叶子当中构造面来讲，你现在需要进行光合作用，水来自于哪里？水来自于微管束。然后二氧化碳呢，从空气当中取得。所以以前有提到一个，
如果你真的要认真讲气孔的功能的话，气孔当然是透气，可是到底要透什么气这样子？因为当初陆生植物在陆地上生活的时候，表皮跟角质层的存在是为了防止水分散失，可是它同时也限制了一件事情，就是取得二氧化碳的困难。所以某种角度，你去看气孔存在的意义，恐怕取得二氧化碳，这个重要性会远高于让氧气出去的重要性，因为这是取得光合作用需要的材料嘛，对不对？好，那如果你从叶肉的角度来说的话呢，现在在叶肉当中，一般的植入是这样子嘛，薄壁细胞的安排，上面呢基本上可能是栅状细胞，然后下面呢可能是海绵细胞。OK， 那这个都是一般的叶肉细胞，它就可以完成整个光合作用的所有过程，光反应跟暗反应。好，这种植物呢，演化上，第一个，它去修改了，这个附近的化学反应，然后接下来第二件事情，它开始把原本会进行光合作用的细胞呢，做一种工作上的分配，它把一部分的叶肉细胞呢，规则的排在维管束的周围。这在显微镜下可以清楚观察得到，维管束的周边木质部啊、木质部跟皮部的附近啊、有一层薄壁细胞啊、相对于一般的叶肉细胞会小一点，可是它排列会比较规整，它、还是薄壁细胞。那围绕在维管束周边，我们把它叫维管束鞘。好，然后接下来呢？它把薄壁细胞做工作分配，这些其他植物可以完整执行光反应、碳反应的这些叶肉细胞呢，它只做一件事情，就是去做二氧化碳的收集。OK， 怎么收集细节，等下会讲。好，然后呢，所以为数众多的叶肉细胞只收集二氧化碳，然后做什么事情呢？把这些二氧化碳集中到维管束鞘细胞，再由维管束鞘的细胞完成最后这个过程，就是糖类的合成，对吗？所以当你去改善这个关键的反应物的时候，对，假设酵素的浓度暂时没什么可改善的空间，酵素的活性大致上是固定的情况之下，工具的使用大概是这样子，就是条件是固定的话，那你提升二氧化碳的浓度就很有可能可以改善反应速率嘛，对不对？ OK， 它就是用这个技巧。那当然这样的做法就是有一个一定可以提出来的质疑，你牺牲了相对比较多的细胞，不去合成糖类，对，数量比例比较高的这些薄壁细胞只用来收集二氧化碳，然后呢，最后集中给相对比较少的细胞去完成糖类的合成，这个代价到底划不划算？这个问题当然值得质疑。所以我们最后用结果论，我们后来发现这类的植物基本上它的光合作用的效率真的比那些只做这个我们介绍过的这个西山循环本身的植物效率真的好很多，是很明显的。OK 啊，所以这样的一个工作分配看来是值得的。你表面上看起来完成西山循环的那些植物的数量啊、或者从比例来讲，真的少非常非常的多，对不对？可是整体上所得到的这个有机物的合成或糖类的合成，基本上那个改善的幅度却很惊人。这样讲哈，所以问题确实是可以去讨论，但是我们发现以结果来说的话，这样的改善的方式确实 是有效的这样子、所以这算是一个在碳反应上面、一个 很重要的一个演化的方向、就是改善了原本的、这种光合作用反应速率可能不是那么理想、那
种植物呢，一般来说，它的空间分配是这样子，一般完成所有光合作用的普通的叶肉细胞，收集二氧化碳，所以它到底要怎么去做二氧化碳的收集？气体有一个不好处理的地方是什么？你如果只看气体的话，会发现这个有难度。你整个叶子从上面到下面才几层的细胞，对不对？从左边到右边才几层的细胞，请问你怎么可能让气体的浓度、二氧化碳的分压在这地方上来？你按照扩散的原理啦，你这边到这边距离才多少，对不对？所以当这个区域跟这个区域二氧化碳达平衡的时候，你其实是很难做到压缩的效果。在植物的组织里面，你也不可能去做那个加压，提高压力，对不对？然后提高那个二氧化碳的分压，这个技巧显然在植物体内、生物体内是做不到的，所以怎么样可以技巧性的提高二氧化碳的浓度，这个就是它做这样的空间上的分配的方式。通通都是薄壁细胞，只是在于它们工作的分配是这样子。当二氧化碳收集到的时候，当二氧化碳，因为这些一般的叶肉细胞呢，它比较靠近气孔，所以二氧化碳进来之后，当然会比较可能先被叶肉细胞给拿到，这没什么问题嘛，所以当叶肉细胞在吸收二氧化碳的时候，这个化合物是什么？吸收用来吸收二氧化碳那个化合物 RUBP 合同糖，二磷酸是一个无碳糖，对，所以烯酸循环当中吸收二氧化碳的那个关键的分子是 RUBP， 在叶肉当中它换，它改用 PEP。对，名称103页上面那边，它现在呢不用 RUBP 来接收二氧化碳，它改利用 PEP， 这是一个三碳的有机酸，利用它来去吸收二氧化碳。OK， 三加一，这一次真的是四的，它产生一个四碳的有机酸，叫做草烯乙酸或草烯醋酸。你们喜欢用哪一个？用醋酸好了。比较能够联想得到，草烯乙酸、草烯醋酸，这是一个四碳的有机酸。第一个稳定下来可以侦测到的化合物，抛弃的合同糖，暂时还没有出现，暂时，对吗？好，所以利用 PEP 来吸收二氧化碳，这边需不需要有一个酵素呢？当然也要，所以这边呢，它也是。它利用这个酵素呢，把二氧化碳变成是磷酸烯醇丙酮酸的羧基，跟那边的技巧一样，我上次讲过嘛，就是你把二氧化碳稍微改一下，稍微改一下，基本上呢，它就可以变成羧基，所以这个也是一个羧化的过程，而那个酵素就叫 PEP 羧化酶。然后接下来，这个草烯乙酸可能会被转变成四碳的化合物，然后四碳化合物里面举一个例子，有一种可能性，因为这个地方接下来这一种基本架构的植物还有一些小的类型，处理上的小差异，但原则上这边主要都是四碳化合物，像什么呢？像苹果酸，这听过没？那个化妆品里面不是那种果酸，果酸，这是其中一个。OK， 好，那苹果酸只是其中一个例子，因为这地方有
健康草系乙酸之后，草系乙酸之后可能会有一些处理上的小细节的问题啊，没关系，重要的是反正下一步他做这样的动作，当叶肉细胞终于把二氧化碳变成是有机物了，不管是草系乙酸还是苹果酸，接下来他就把它透过活壁细胞之间方便的运输管道送到，就假设是苹果酸的话，这样比较方便讲。它用有机物的方式做传递，所以你看到苹果酸，你要想说二氧化碳现在隐藏在这个有机物的分子当中，可以理解哈？那一个可以溶解的有机酸跟二氧化碳的差别在哪里？因为气体基本上只按照那个浓度啊、哦、决定它移动方向的，但一旦它变成是一个可溶性的溶质的时候，我是不是可以努力想办法去多一点？对啊，所以这个时候，如果所有的应该说比例相对比较高的叶肉细胞，然后拼命的产生苹果酸，然后努力的往维管束鞘细胞堆，对，你当然看它本身没看到二氧化碳，所以我们刚讲它等于是一个隐藏二氧化碳的形式，而且它是一个可溶性的溶质，对不对？所以如果维数比较多的一般薄壁细胞，通通都把苹果酸往维管束鞘细胞堆积，所以这个时候苹果酸的浓度是不是有机会上来？那你气体是不是做不到这件事情？好，那所以接下来重要的是，我们还是要让二氧化碳释放出来。所以下一步呢，等到送到维管束鞘细胞之后呢，它就把二氧化碳真的丢出来。然后丢出来之后呢，剩余的部分就转变成为柠檬酸。然后柠檬酸再回来。然后透过 ATP 的帮忙，在它复原变成 TP， 所以这时候你要继续就是维持有 PEP 可以缓解双二氧化碳。到目前为止，只做了一件事情，这么啰嗦的一个循环的手续，啊、只把二氧化碳传到这边去了。可是因为你是利用那个有机物的形式，然后呢集中给维管束鞘细胞，所以在维管束鞘细胞这个地方，因为大家都把二氧化碳努力往这边堆，对，所以短时间之内它的浓度就可以优于什么？优于外面的大气的条件，因为一般大气当中二氧化碳的浓度本来就偏低，对不对？那正常的情况之下，一般的植物，你这个薄壁细胞跟隔壁这个薄壁细胞的二氧化碳浓度大概也不会差到哪里去，对不对？可是当我们透过这样的技巧，先把它换成是一个有机物，对不对？然后呢，再去做刻意堆积这个动作，那这样的话就可以技巧性的提高二氧化碳的浓度，看到没？好，但是终究起点是二氧化碳，送过去最后还是复原变二氧化碳，你最后还是没有产生任何有机物。好、哦，有的话那是中间过程的处理的问题，对不对？好、哦，所以头尾都没有看到有机物，所以维管束鞘细胞接下来还是得认真的做一件事情，就是让二氧化碳去走 C3 循环，然后才产生三碳糖、六碳糖，对吗？所以当年在建立这个循环的时候，已经花了很多的时间，然后在很多的环节动用了很多的工具，好吗？哦，所以要在这个地方去做改善有一点难，哦，因为这边的酵素的合作关系是常年建立起来的，所以要想要去提高那个有机物的合成的效率，这个植物它的处理方法是往前，哦，去在哪里做改善？去在二氧化碳的身上做。然后构造面的配合是，它就把、哦、所有原本都可以去做 C3 循环的这些细胞去做工作分配、哦、只用相对比较少的细胞去走 C3 OK 啊，那相对比较多的细胞呢，去负责收集二氧化碳。啊，好，刚刚讲的，那当然我们会真的是可以质疑一件事情：牺牲了这么多的细胞，到底划不划算？划算？
这样的一个方式呢，比那一些只做烯酸循环的植物光合作用的效率有机会起码提升到10%几，最高的情况可能可以提升到30%几。所以你以为用可以完成烯酸循环的细胞数目真的是变少，可是我们去看到有机物合成的产率基本上呢是大幅度的提升，所以这样的一个策略果然是奏效的。那因为它的第一个稳定的化合物是四碳的那个有机酸，所以我就把这种循环就叫做稀释循环，然后把可以完成这种循环特性的就叫做稀释植物。那所以有两个，至少你起码记一下，一叫玉米，二是甘蔗。所以如果你从农作物的单位面积的产量来看，就是你给它相同的条件，然后呢，最后它合成的有机物当做产量的标准来看的话，那么种玉米跟种甘蔗，其实在种农作物上面，其实相对是比较有效率的。那价钱好不好再说，我们现在讲的是以有机物合成的量来说，因为它的光合作用的效率确实是比较好。那个心肌效应，那个前面第一段，你像知道导演铺的梗，就是在全球气候暖化、全球沙漠化的同时，对不对？如果将来要解决人类的粮食，所以拼命种什么比较是有值得种的，就是玉米。如果你要去看心肌效应，会不会那个前面那一段里面，整片都是玉米田，应该可以理解吗？那个时候如果真的来的话，我们会面临严重的粮食生产的问题，所以这个植物也许是下一个世代我们的希望这样子因为它光合作用的效率走出了一个改善的这个方向所以到底看了没？没有机会，我们大家跳时间，没有时间就是对。好，赶快，时间有限。然后，所以接下来的这种植物呢，因为刚刚提到的，它的关键问题是，它手上 ATP、NADPH 一大堆，然后用不完，对不对？所以呢，如果我能够大幅改善那个碳反应的反应速率的话呢，我这时候就可以产生更多的有机物，懂吗？等于是我有效的把 ATP、NADPH 拿来利用掉。所以什么样的条件下这个植物应该说这样的植物可能生长在什么样的背景条件下？光照充足嘛，对，所以一般像热带地区，你看玉米、甘蔗都是比较典型的偏向于热带型的这个作物，对不对？它光照很充足啊，它光反应的效率就很好啊，你碳反应没有同步的提升效率，这样不是搭配的很好的，对啊。可是另外有一些植物呢，它面临的问题是什么？另外有一些植物它面临的问题是说，它现在呢白天光照非常充足但问题是这个地方呢，除了光照之外呢，它就是过于炎热，然后所以整个光合作用需要的两大资源现在产生了一个比较麻烦的问题了。好，以气孔来说的话，我要取得二氧化碳 ，OK， 二氧化碳要进来，然后同时间水分会出去。那好，就知道尴尬点吧，对不对？好，你为了要产生光合的作用，所以呢，你要透过气孔拿到二氧化碳，但同一个时间，气孔打开，蒸散作用就发生，对不对？越炎热的气候条件，蒸散速率就越高，所以你要拿捏一下，现在呢，取得二氧化碳的时候，这个气孔打开的时间点，那是白天，对不对？可是白天的时候，蒸散速率又很高。对，那个水分的损失，这个代价到底划不划算？这时候就要很斟酌了。对大部分的植物来说，这个问题可能没有特别严重可是有个地方的植物绝对要面临一个选择的问题，就是干旱又炎热的沙漠或者是荒漠这样的环境里面，它就真的需要针对这个问题好好思考了。对，适合进行光合作用的时间，理论上气孔应该打开，这时候它才拿得到二氧化碳这个材料。但同时间，它会蒙受很严重的水分损失，而这个地方本来它就缺水，干旱嘛，对不对？但是又炎热，所以它本来水分取得就不容易了。
好，所以解决的办法呢，他走出了另外一个属于他自己的解决方式。然后第一个叶子呢，可能早就退化了，所以他用的是一般，比如说像基因的薄壁细胞。所以细胞没有特殊性，了不起就是用基因来取代叶子。然后他现在在细胞内呢，开始做一点空间分配，再加上时间的配合，最重要的是时间的配合。细胞里面呢，薄壁细胞里面有一个非常大的工具，就是中央大一炮。我们讲过，它就像仓库，同时也可以扮演垃圾掩埋场，然后能够执行光合作用的工具是叶绿体。红色这些路线基本上通通都在晚上进行。白天的条件有利于光反应的进行。OK 啊，可是为了碳反应拿到二氧化碳，你把系统打开，刚讲的水分的损失的代价远高于拿到二氧化碳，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最合理的处理方法，系统要关闭。所以对于沙漠地区炎热地方、干旱地方的植物来说的话，其实白天它大部分的时间系统是必须是关闭的。OK 啊，当你关闭的时间太久了，会不会影响到你对养分的合成？就是你的产量就不足以应付这个植物生存的这个需求，对，这时候就出问题。所以演化上呢，它发展出这样一个替代的方式，对，反正不过就是二氧化碳嘛，对。他选择在清晨之前帮我写的是夜间，但真实的情况是，大概可能至少八点之前都还可以接受，就是气孔还可以打开。所以清晨之前傍晚之后，只要是气孔可以打开的时间，他就去做一件事情，也是收集二氧化碳，透过 PEP， 透过 PEP 说话酶。然后先收集二氧化碳，那你这个是晚上的时候。那你收集完之后，因为它变成是有机酸，这种酸这么多，你也不能在细胞质随便乱放，因为它会影响到细胞质其他的化学反应啊、所以比较适合的就是集中管理啊、所以刚好薄壁细胞就是有这个很好用的场所，对不对？啊、我们讲它既是养分的储存仓库，也可以当做垃圾掩埋场，所以不管它代表的是养分啊、还是废物啊、反正它是一个酸，对不对？啊、为了避免它干扰这个其他的蛋白质运作，我通通都把它丢到中央大一炮里面来。好，完成到这个步骤，这是晚上的事情。对啊，等到白天的时候，白天叶绿体终于有那个条件可以去进行吸酸的，这时候它不是需要二氧化碳吗？好，所以白天的时候呢，再把苹果酸拿出来。苹果酸拿出来之后，分解掉之后产生二氧化碳，二氧化碳就可以让它进硒酸。谁做？还是叶绿体做？哪一个细胞？同一个细胞，听懂吗？ Okay, 可是这个时间，这已经是白天做的事情了，看懂吗？而这个时候气孔的状态呢，就可以是关着的，因为它需要的二氧化碳早在
前一天晚上已经先以苹果酸的形式先储存起来了，先放好了，对不对？所以有机物有好处嘛，你可以堆，对不对？然后等到隔天的时候，苹果酸分解释出二氧化碳，这时候 C3 就有二氧化碳可用，不管你是三碳糖，不管是六碳糖，对不对？反应基本上现在都有反应物可以利用。看懂这技巧吗？所以他把二氧化碳的取得的时间错开，从外面取得的时间错开，好，那白天系统必须关闭的时候，它还是有二氧化碳可以用，看懂吗？好，这是一种利用时间的技巧，好，利用时间的技巧，好，把那个取得二氧化碳跟取得水分的时机，好，把它给区隔开来，对不对？好，所以这样子的话，白天我就算关闭气孔，很难直接从大气当中取得二氧化碳，表示因为我有肉质晶，我水分早就储存好了，所以水分也早就储存好了，二氧化碳也先预备好了，对不对？所以这时候进行光合作用的条件就没什么太大的问题了。这样，OK 吗？好，所以接下来一样，丙酮酸接下来再透过一点点投资，再复原变成 PEP。所以你们看这个地方，这边又是在 C3 之前做的一点小循环，但这次发生呢，就是只用一般可以原来就可以行 C3 的薄壁细胞，对不对？然后在它细胞内啊，在细胞质再配合中央大滤泡，对不对？做一点小小的这个技巧，提前处理二氧化碳。对啊，所以你再去看这种植物呢，它最早发现有这样的一个特殊的代谢路径，是景天科的植物，石莲都听过吧？吃过？所以这叫景天酸啊，景天科景天酸循环啊。那所以 CAM 啊循环就在讲这件事情，像石莲，像仙人掌，像凤梨啊，连凤梨也有这样的一个特殊的代谢路径。就是他们可以在处理二氧化碳呢，把时间错开，那避免气孔没有办法配合光反应而打开，这样的话取得二氧化碳就不会有问题了。那可是你去看C4植物跟 CAM 植物呢，他们在整个光合作用完成的这个技巧上面呢，全部都有一个共同的特色。共同的特色呢，就是二氧化碳其实也是一样，早在很久很早的第一个步骤里面，其实就被处理成有机物了，对吗？所以呢，它现在是拿一般的叶肉细胞呢，先做一次二氧化碳的固定，那这个过程只为了收集，然后最后真正利用二氧化碳产生糖类呢，是在回管束鞘细胞，所以这时候呢，再去做第二阶段的固碳。那其实第二阶段的固碳是什么？就是 C3 循环。所以它是在正常的 C3 循环之前，再多建立一个循环的小路径。好，那这样的一个区分方式，必须要细胞分工才能够达成。所以这是一种用空间上的分配，然后用两次处理二氧化碳的过程。来达成这个目标，主要是要提升这个的效率，就是有机物的合成的效率。那这个不是，这是因为生存上的困难，所以它只好呢，也是一样，把二氧化碳呢分成两阶段处理。第一个阶段处理在哪里？在夜间。所以夜间的时候呢，先去走完第一阶段的固碳。那这是为了收集二氧化碳。因为光反应进行的时间点呢，拿到二氧化碳很不容易。好，那所以接下来呢，在日间的时候呢，再去完成第二阶段 C3 循环。所以一样，它的第二阶段也是 C3 循环。所以 CAM 的重点是在于它需要去做时间上的区隔，对啊，C4植物基本上呢，它是在做一种空间上的分配来换来效率。你看，
如果你抛开这些细胞的分配或时间的进行不同，其实它就是把二氧化碳就分成两次处理，第一次处理跟第二次处理，所以真正糖类的合成都是在第二次处理。看到没？怎么样？稀释植物刚刚讲摆明了会比只进行稀释的植物，它的糖类合成的效率真的是好很多，可以从10%几到30%几，这改善的幅度其实是很惊人的。CAM 植物呢，它虽然它的目的并不是为了改善光合作用的效率啊、可是你去想，如果它累积的苹果酸真的也是够多，对不对？某种角度有没有可能也是可以改善那个反应速率？可以啊、CAM 植物原则上也是可以有改善的效果，可是。这个演化的发生的目的，就是它真正承受的生存的压力，并不是想要去改善那个光合作用速率的问题，纯粹是因为二氧化碳取得的困难的问题，如果真的要比，它确实可能也会比单纯是做稀释的植物要好一些，但是因为它有一个问题在，它可能长期缺水，对啊，所以搞不好水分也不见得很充足，对不对？那二氧化碳到底每天能够收集到多少，那就看情况。是可以，但是一般我们比较不在他身上去强调这件事情，这样 OK 吗？所以这两个都已经是刚讲的稀释循环 的相关要配合的工具，这个整个循环上面呢需要的这些参与的酵素在经历了那么久都已经建立好了、所以如果在这个地方没有什么太多文章可以做的情况之下呢，那只好提前处理 OK。所以这是变形的形式。固碳作用呢，有稀释、有稀释、有 CAM。稀释是基本的。不管你是哪一种植物，你要合成有机物，你要合成糖类，你就要去走稀释。你想要改善 ，OK， 从稀释之前，我们往前去改善。用这种技巧或用那种技巧，这样 OK 吗？这样就可以正式来谈这个酵素的问题了。那这边擦掉。接下来来谈一个，除了稀释循环在进行的时候，会因为三碳糖或六碳糖的堆积而连带影响到它的运转的效率之外，这个工具很重要。你想，它是合成有机物的关键的酵素，对不对？第一个步骤，听懂吗？所以如果要讲说全世界那个第一名的重要的酵素，搞不好就是它。因为合成有机物的关键那个步骤是在它手上完成的。那这个工具基本上我们已经知道的是 ，OK， 它利用了两个受体，一个就是合同糖二磷酸，对不对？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二氧化碳。所以你提供这两个材料给它，然后呢，合理的预测，我们的期待就是它可不可以形成磷酸？甘油酸，然后等一下变成磷酸甘油醛。好，到这里就好了，因为已经看到糖了，后面就不玩了。好，这是一个合理的期待。好，那如果这个工具当初设计是用来专一性的完成这个反应的话，但这样子的流程能够顺利走完是很好的。可是你去想这个工具在地球上出现的时间点。目前我们大家可以推测，最早在地球上可以进行光合作用的生物，可能源自于哪个年代？搞不好这样一推，可以推到35亿年前嘛，对不对？搞不好还有更早的可能性嘛。所以也就是说，这个工具呢，它在地球上出现的那个年代很早很早，早到什么时候呢？早到那个时候，地球的表面根本是缺氧的，可以理解吗？好，那个年代里面二氧化碳是比较多的，看、啊。所以在当年呢，在设计这个工具的时候，可能完全就没有料到会有这么样的一天。这个东西用完，对不对？然后这个反应的之前呢，还有一个叫做光反应的，光反应呢，
用掉的水产生氧，然后接下来产生了两个化学能，然后可以给它为主的这个反应的运用，对不对？所以隔了10亿年之后，因为这一群生物的贡献，地球上终于开始有明显的氧气之后呢，才终于发现这个工具当年设计的瑕疵。那个可以提供二氧化碳结合的位置，氧气竟然可以来抢。因为在那个没有氧气的年代里面，这个问题是根本就不存在的。所以这个很妙的是，地球上的氧气主要是来自于光合自营性生物所产生的，累积了10亿年才能够达到孕育出那个耗氧性生物的那么一天那个环境的出现。结果呢，等到氧气出现之后，才发现这个工具的设计有瑕疵，氧气会来抢二氧化碳的位置。OK 啊，那抢了之后会有什么后果？抢了之后呢，它其实还是可以产生。磷酸甘油酸，可是它会另外产生一个副产物，那你不用去背，因为它接下来的问题很麻烦。这个副产物呢，总共会经历两个包气的处理，还记得过氧化小体的功能吗？甘油酸某种角度可以再继续去拿来做甘油醛，那问题是这个东西副产物的部分，它可能会进入过氧化体变成乙醛酸，这都不用记，然后再经过立腺体之后被处理成一个氨基酸叫丝氨酸。好，问题是植物不需要这么多这个氨基酸。再来另外一个更麻烦的问题来了，黄色这个部分的副作用，你可以把它解读为，现在呢氧气如果先抢到这个工具，然后它会取代二氧化碳去跟合同糖二磷酸反应，合同糖二磷酸是一个有机物，所以我们可以把它解读为现在有机物发生氧化，没错吧？没错哈。氧化之后，虽然一部分还是可以产生甘油酸，甘油酸想办法把它丢过去，你还是有机会可以产生三碳糖，但是羟基乙酸很有可能会连续经历过氧化小体跟立腺体的转换之后，产生一个对细胞来讲，对植物来讲，似乎不需要用到这么多的材料。这其一，其二，产生二氧化碳。有机物被氧化，然后产生二氧化碳。OK， 如果你把这个地方换成是葡萄糖，葡萄糖氧化，对不对？你产生二氧化碳，产生水，好吧？如果今天有这样一个副作用，有就算了，可不可以弄一点东西来用用？一般的有机物的氧化，我们期待的是什么？可不可以在氧化过程当中产生 ATP， 对吧？好，很不幸的，这个氧化。你产生了这样的代谢废物，但并没有得到实质的化学能可以利用，而且在气温比较高的时候，因为气温越高或者光照越充足的情况之下，光反应的速率是越好，氧气的浓度是越好，所以当氧气的浓度条件越好的时候，它抢二氧化碳跟它跟二氧化碳抢这个工具的优势就越明显。所以呢，这个时候会有很多的情况，反应是走这边，而不是在走这边。OK， 所以他们发现呢，一般只做西山的植物会有一个问题，本来这个地方已经会有一些那个反应速率上的一个疑虑了，再加上这个叫做光呼吸，光照很充足的时候造成的氧化作用，因为呼吸作用是氧化作用嘛。所以我们把这个叫光呼吸作用，因为光呼吸作用的关系，我原本预计可以产生糖，可是这个时候你恐怕可以减掉17%到34%的损失，这很多哦，纯粹因为光呼吸的关系。所以我们用一个想象的说，你现在种一块那个稻田，西山植物，
然后呢，预计这块田在所有的栽种条件都很理想、光照都很充足的情况之下，本来预计呢我可以生产100吨的稻米好了，结果最后只收成的时候你只剩下80吨。可以想象吗？这种损失是很算很严重的哦，以农作物的这个收获来讲 ，OK 啊，所以光呼吸就变成是当年这个工具在设计留下一个遗憾，而且目前啊、除非啊、你用什么方式去改善，因为这个工具的瑕疵已经在了，所以除非像稀释植物，你提高二氧化碳的浓度，就可以利用提高的浓度来去跟二氧化碳抢这个工具。哦，所以就是看谁抢到的机会比较多，二氧化碳抢到的比较多，基本上呢，我就尽量是让它走左边，对不对？啊，如果二氧化碳的浓度不足，这时候就会或者是氧气浓度太高，它可能就走右边。所以稀释植物它不只是改善了这个地方的效率的问题，因为它让三碳、六碳这个地方可以运得比较顺，它从二氧化碳的部分去着手，看来这个策略是奏效。所以我们终于知道为什么稀释植物真的会比只做稀释的植物啊，光合作用的效率要好很多，这样懂吗？好，所以光呼吸效应是一个事实，绝大多数的植物都有不同严重程度的光呼吸作用。这个如果在农作物的话，是一个很遗憾的问题。但是以这个工具当年设计的瑕疵，这没办法，就是这样子啊。除非你想办法从二氧化碳去着手，对吗？啊，就是这次段考的主要范围。明天就谈一些琐碎的东西就可以了，那你们可以早点准备好了吧。